赞美。读经，请翻开以赛亚书第26章3到4节，在旧约圣经834页，834页。以赛亚书26章3到4节，由我来攻读。以赛亚书第26章第3节，艰辛与难民的，你必保守他十分平安，并且他依靠你。你们当依靠耶和华直到永远，因为耶和华是永久的磐石。因为耶和华是永久的磐石。信息，今日信息的主题是依靠在全能神的圣手，依靠在全能神的圣手。恭请刘德硕弟兄传讲上帝的话语。地方传道，群内长辈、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平安。感谢神，在他得胜的早晨，又带着我们来到阳明山第10大活泉农场，这山水有山有水，空气清新，这么美好的一个地方，一个神的家，让我们大家在这里可以同心合一的来敬拜他，敬拜赞美他是何等的恩典，何等的荣耀！我们要将一切颂赞、尊贵、感谢都要归给我们的神。感谢主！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信息是依靠在全能者的圣手中。依靠在全能者的圣手，什么意思呢？就是依靠在我们全能的神。这个圣手代表神的大。圣经创世纪第1章第1节就说：“神起初创造天地。”我们这个浩瀚的宇宙穹苍是我们神创造的。第1章第1节就说：“神起初创造天地。”这个混乱的时代，我们看见整个世界上有多少的那些偶像，多少宗教。他们不敬畏真神，但是在真正的宗教的他们的教义里面去研究，比较大一点，我们所知道的一些，不管是印度教、佛教，我们中国的道教，没有人说他是，没有一个神说他是神，都是那些跟随他的人，他死了以后，想这个结党啊，把他们的把他那个跟随过的他这个宗主教主的教义传下去，然后才编出来后面。这个在任何地方，不管你在图书馆在哪里去查经典，都可以去查。可是大家有没有发现，魔鬼撒旦邪灵这属世界的很厉害，就是不明白，就是不明白啊！释迦牟尼有没有说他是神？没有。我们中国道教的，我们这个老子创立那个正统的道家思想，老子有没有说他是神？我们中国人，你看这个道教可以发展成现在这个样子啊，有正统道教的什么民俗道教啊，随便一个石头都可以称为神。那是人不敬畏神，所以就入了迷惑。感谢主，我们的主在圣经就是神，就是道，道就是神。第1章第1节就说，神起初创造天地，他是神。接着在中间《使徒行传》17章24到28节怎么说呢？创造宇宙和其中万物的神，既是天地的主，就不住人手所造的殿，也不用人手服侍，好像缺少什么，自己倒将生命气息万物赐给万人。他从一本造出万族的人，住在全地上，并且预先定准他们的年限和所住的疆界，要叫他们寻求神，或者可以揣摩的，其实他离我们个人不远，我们生活、动作、存留都在乎他。在圣经的中间，新约的使徒行传，神又再次的告诉我们，
他是创造天地间的主，他要把万有的赏赐给我们。各位，圣经是神的话，就是神。神在圣经里宣示，他是创造主，天地间的主。到了启示录最后圣经的章节，神又再次的宣告。启示录第1章第8节，神说：“我是阿拉法，我是欧米伽，欧米伽是希腊文的字母的末尾的意思。阿拉法是首，就是神说他是首先的，他是末后的。后面还有一句，是昔在、今在、永在的全能者。”圣经从第一章到最后一章中间使徒行传，神都在适当的经书里告诉我们，他是天地间的主，他是创造主，他是全能的神。我们是按照他的形象造的，他要把最美好的创造的都交给我们人来管理。可是我们的始祖亚当犯了罪，吃了这分别3个树的果子，吃了神所不允许，然后就开始了自义、骄傲、自恃，就犯罪，被神赶出了伊甸园。我们人类从此有了罪性，喜欢自己做主，喜欢自己做王，看别人都不顺眼，讲话都是我怎么样，我怎么样，他不能，他不能。你看现在全世界民主国家，从美国到共产国家北韩不是吗？但是哪一个是可以带来真正的平安，可以赐给人生命？没有这世界的这个王权都要更换了，不管是民主的、共产的、集权的，都在更换。他是神的话要更换吗？不用吧，都在更换。可是人就是不一样。感谢主，神看世人都偏离了神的道，犯罪。在旧约时候，神拣选了以色列族，想用律法，就是诫命、律例、典章，让人能够远离罪，看能不能够称义，可以成圣不息。我们在旧约这么厚厚的神的旧约，这个旧约让我们看见，我们人不能够因着诫命、律例、典章胜过罪。你看大卫王，他稍一疏忽，他一样犯罪。感谢神那么敬畏神的大卫王，他一软弱也会犯罪。感谢主，神爱我们，神爱世人。圣经里告诉我们，当我第一次读到神爱世人的时候，会很深的感动，所以也给我们一个警醒。我们神的儿女基督徒在外面每一个生命都是神所宝爱的，我们都要很努力的有机会亲朋好友要跟他传福音，要得着什么？得着神是真正的祝福，得着真正的平安，还有一个得着真正的永生。所以神爱世人，他就赐下了爱子耶稣。主耶稣他是神子，为我们人的罪死在十字架上。弟兄姐妹们都很清楚这一段的过程。他是神，反为我们承担了我们的罪，我们的咒诅，无罪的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他流尽他的宝血来洗净我们的罪，然后他死里复活，让我们能够战胜罪。为什么？最大的代价就是死。所以主耶稣基督他也曾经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死，但是他3日以后复活了，他胜过了死亡，就胜过了罪。所以在新约，神借由这样的救恩恩典，让我们接受耶稣为救主，悔改归向他的时候，我们就得着他这样的拯救。在圣经上告诉我们有多少样的恩典呢？第一个，他的宝血洗净了我们的罪，脱离黑暗的权势。第二个，我们可以做神的儿女，在约翰福音里讲得很清楚，是给我们一个重生的生命，还有一个永远的生命，永生。第三个，我
我们成为神的殿，圣灵要内住在我们里面，我们就是神的殿，神要住在我们里面，然后他要在我们里面带领我们，要赐给我们真正的安息，真正的平安。何等的恩典，何等的祝福，让我们接受耶稣为救主，这些我们都要得着。感谢主，那是神的慈爱怜悯丰盛的恩典。但是有很多基督徒，我们神的儿女，经常的不快乐，经常的不平安。各位有没有清楚光照？我们刚刚神要赐福给我们什么？他要与我们同住，我们要得到真平安，真正的安息。可是我们会经常看到很多的基督的儿女，仍然会很多的忧伤，很多的害怕，很多的不平安。求主怜悯，神的应许句句都定准，神的应许句句都定准。其实最大的问题就是今天信息的主题，没有依靠神，没有依靠在神的圣手中，还经常活在自己的老生命，经常活在自己的老生命。圣经新约圣经神怎么教导我们？主耶稣说：“蒙召的多，选上的少。”当我第一次读到这个圣经的时候，我还不太明白，在10几年前。多读几次以后，再听了很多传道人的信息以后，感谢主，圣灵就开启了。原来我们基督徒也是要付代价的，救恩是白白的舍，我们白白的得。刚刚那些神要赐给我们的恩典，但是神是圣洁的，人非圣洁不能见神，这也是圣经神的教导。所以主耶稣再一次传道的时候，带领门徒的就这样讲：奉召的人多，选上的人少。就是很多听了福音喜欢接受了，可是呢，他经常回到世界去。什么叫回到世界去？就是自己又做主，被魔鬼撒旦欺骗，不依靠神，不依靠神，所以就落入魔鬼撒旦黑暗的权势里面，又备受欺骗了，又去跟世界陷在那斗争里面情欲里面还有今生的骄傲，当然不快乐。你没有真正的平安没有真正的平安。所以主耶稣接着教导我们说，那我们怎么样能够选上呢？凡要跟随主的，都要舍己，背起自己的十字架，跟从主。什么是舍己？舍己的意思就是像主耶稣一样，为我们世人死在十字架上。那我们也要把我们的旧生命、旧性情也要抛弃，就是把我们的旧生命也要跟着主耶稣在十字架上一起定死、抛弃，叫舍己，背起自己的十字架，然后呢跟从主。然后我们在主的复活主上，我们神应许我们一个重生的生命。圣经有教导我们，现在活着不再是我，乃是主耶稣基督在我们里面活着，就要接受他在我们里面引领我们走一路。我们重生的生命要让主耶稣做主做王，因为我们靠自己胜不过自己。我们愿意这样摆上主耶稣圣灵内住，现在是主耶稣，我们所谓主耶稣就是神的灵，现在圣灵就内住在我们里面，我们就成为神的殿。那我们依靠他，他就要带领我们走什么？走对的路，做对的事，说对的话。各位，我们不要小气，只有说我在信仰上我接受他，剩下的我都靠自己。那各位，你就会在这世界上会被魔鬼撒旦不断的欺骗，不断的引诱，落入罪恶的生命中。所以主耶稣在他再次是这样教导的。所以我们每一个人都要省思，我们是否舍己了？我们愿意把我们的旧有的生命，我们的旧有的思想、情感、意念、旧有的情绪全部弃绝。我们不行，主耶稣应许，他可以帮助我们。
主是我们的磐石，是我们的力量，随时的帮助。你不行，你要努力去做，神就会不断的充满我们。你如果不愿意的话，你陷入在罪恶里面，你就把圣灵赶出去了。虽然主应许说，现在我们是神的殿，他要住在我们里面，可是神是圣洁。当我们跟黑暗，我们去陷入了魔鬼撒旦的迷惑里面的时候，我们就把圣灵挤出去了，你就很容易动怒，很容易犯罪。感谢主。但是神在整本圣经里，整本新约圣经里，不断的告诉我们怎么样胜过我们自己。感谢主，所以弟兄姐妹们，不要以为我们得着，我们要真安息、真平安吗？就要遵行神的话。神怎么说？凡劳苦担重担的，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是你们得安息。我们到神那里去了吗？重担自己背。哎呀，我这个工作业务好重神应该不会管我。你没有寻求神，你怎么知道神不会给你智慧？神没有能力帮助你呢？等一下有很多的见证来跟大家分享。我们先把圣经的话语神的教导让大家清楚。因为主说我的担子是容易的，我的担子是轻省。所以神要我们把我们的重担交给他，因为主耶稣什么？他完全顺服神。他的担子容易的，他的担子是轻省，就是因为他顺服父神。神叫他做，他就做；叫他不做，他就不做。神叫他上十字架，他就为我们罪人上了十字架。全然的顺服，全然的依靠。他现在胜过黑暗的权势。天上地上地下的权柄都已经赐给我们救主耶稣，感谢主。所以今天我们刚刚读到的诗篇还有很多的金句，所以我们要全然的交托，全然的倚靠、信靠在神的圣手中。就是说，我们的生命要全然的改变，与主连结。你就会不断的经历神。我们信主没有一天成圣。当我们接受救主耶稣基督的话，我们有这个心，我们愿意摆上，我们愿意寻求他，愿意读神的话语，愿意行出神要我们行的旨意的时候，圣灵就会不断的更新建造我们的生命。有的2-3年，有的7-8年，有的15-20年，一定会经历那真正的平安，真正的安息。安息不是说死了，圣经里安息没有讲说死了，安稳平静。那是我们是不是我们现在最需要的？感谢主，尤其现在世代多混乱，各位可以检视一下自己，真的回到神面前，主啊，求你光照我，光照我的生命的情况。如果神感动你，求神来帮助，愿意悔改，因为神慈爱怜悯，应许我们悔改、认罪悔改，他就赦免我们的罪。这是我们信耶稣基督最大的权利，因为他要赦免我们的罪。大卫王犯了那么大的罪，他还是赦免他们。当然他要付上代价，要付上代价。感谢主，我们去寻求神，我们在醒思我们是要什么，我们要追求什么？是属世界的名跟利人，还是真正的平安？你看那些有钱人，一点都不快乐。你争我夺这个你争我夺。他们每天能够吃牛排、吃龙虾吗？我常跟人家做成，在很多次的福音的见证上，现在大家那么养生为什么？都希望身体健康。以为生命靠吃食可以维持的，不行的。你看那些有钱人，他能够多活1分，多活如果神要结束他的生命，他能够靠自己的养生能够多活1天、1分、1秒吗？不行，不行。你有钱能够天天吃山珍海味吗？连吃2个礼拜就要送急诊了，心肌梗塞、血管堵塞，那都不是我们要的。
我们要的是我们在处在任何的时候都有真平安，与主连接。有什么办法？没有自己的办法，只有舍己，背起十字架跟随主，只有依靠神，依靠在神的大能的圣手中，神必然要更新我们的生命，他要在我们里面坐着为王，要带领我们走那真正平安又安息的日子跟生活，直到见主。今天的信息的章节都在神的话语里面，大家一定要读经祷告。每天不管你再忙，我相信一定有时间，因为我自己也经历过，你无可推诿啊！我说我太忙，我的业务太忙了啊！我不相信你早上起来啊，你6点半起来你就开始上班了做啊！我要做家事。你的家需要你从早上5点半起来就开始洒扫门庭切菜煮饭，不要欺骗自己，时间一定有。你那多余的时间、多睡觉的时间、躺在那睡不着的时间那些不必要看的电视、不好看的电视的时间，都可以成为你亲近神的时间。因为神说我们亲近他，他就必亲近我。当你愿意这样摆上的话，圣灵就不断的充满你的心意，不断的更新变化。那神的话语你就能领受，你就能坚强刚强。就算软弱的时候，你也晓得怎么样寻求他，神就会带给我们真正的平安，真正的安息。所以说，我们不要再靠自己，要依靠神，依靠在神的圣手中。感谢主。下面是一个见证，是我在加利利传道会看见的一个见证。加利利传道会是军中团契，就是现役军人的团契。我曾经在他们那里跟他们一起在他们的特会，就是退休会里面跟他们一起来敬拜。那他们现在每个月都会把他们的那个单子，就所谓算福音单吧，会寄给我。我就看见有一对年轻的夫妇，所谓年轻也30几岁，30几岁的一对军中的一个军官，我们国家派他到美国去受训，受一个将近1年多的训，可以带家眷那是因为他杰出的表现被选出去接受一个新式的武器，他很高兴。他们夫妻都是加利利传道会军中教会的弟兄姐妹，很敬虔。他们带着他的孩子就到美国去美国因为孩子很小他们休学1年没关系，难得有这个机会全家到美国去。结果到了美国的安顿好以后，先生到了该去的单位报道，孩子病了。这个姊妹就带着孩子去看病，这一看不得了，罕见疾病美国的医院说要做很多的治疗因为美国医疗非常的昂贵当时告诉他整个医疗的过程的费用，他把台湾的家产卖了也不够，台湾也没多少家产。当天那一天医生做了初步的治疗，我就回家2、3天以后再回诊。当他这位姊妹在回家的路上，她本来很忧伤，感谢主，因为他们长期禁食圣灵的感动他就回到家里，带着孩子就在家里走进去的玄关就跪下来，带着孩子祷告在神的面前，向神倾心吐意。神当然清楚他们的状况，他就求神帮助，因为这条道路是神赐给他们的。既然来到了美国为什么这孩子得了这样，他们也没办法马上医治先生也知道了，全家人就同心合一的只做这一件事，为了孩子祷告。结果隔了几天去回诊的时候在抽血在追踪的时候
谢主。现在医生告诉他，你的孩子好了。神慈爱的神，神要医治，他就得医治。这是全能的神，我们全能的神，他是最大的医生。主耶稣在世的时候，他就医病赶鬼，医治叫使人复活。他说他是昔在、今在，还有永在的神，你不相信吗？神也很奇妙，他有时候神直接医治，有时候也借由让你去经历一些医治的过程，去学习，但是要看你的信心。感谢主，这对夫妻就更敬畏神，很顺利的在美国受训完，回来在军中继续的服务。然后我跟大家分享这一段，就是各位，你有这样大的信心，依靠神。靠神，神是全能的神，这是第一个要跟大家分享的见证。第二个是一位传道人的见证。民国78年两岸开放，两岸开放，这个很多传道人都到大陆去宣教，可是那个时候大陆抓得很多，像我们做传道那个，在80年代有去过大陆少，很多在大陆传福音。都还不太能公开，不像现在这5年开放非常多，圣经也不可以带，一定没收，一定没收。有一位自由传道人，那时候还有几个退休牧师，他们就有这个感动，要到大陆去传福音，感动那大陆呢，第一次他们去温州，温州有地下教会，没有圣经，他们就带圣经。那位年轻的自由传道人，那个时候30出头，他在祷告预备中很平安，当有人邀请他就去了。他说我背了一背包的圣经，他们也没什么太多的经费，他们还是由香港港九那时候港九这样转进去，在入关的时候，大家同心合意的祷告。谢神，没有一个背包被抽走，所有的圣经都平安的到达了荣耀受到的地方。这不是人手能做的，那属世界的想都想不到，他也变不出来的。那邪灵他要欺骗也欺骗不出来的这种神眷顾。这位传道人跟我分享的最主要的是依靠。他们当初就是凭着信心依靠神出发祷告，不住的祷告。要进去之前，他们还说走在那个角落，找一个偏僻的地方，几个人手牵手在祷告，圣经就进去了，圣经就进去了。感谢主，这都是神的儿女们的见证，要见证神的大能。然后这位传道人。他就不住的在大陆，从东北、西北一直到东南，他都几乎都去过了这20几年。然后有一次他去东北，东北这个传福音，那边的教会感动他，因为是天气很冷，多带点衣服。他想是不是带夹克他有一些带件很厚的大衣，是不是要再多带几件毛衣？结果不是，让他带一件很厚的猎装、青年装，然后让我感动。他说还好我有一件。他就带了，就去了。那一次在沈阳附近郊区的一个大陆的教会来的这个培训，就那天要去参加的时候，他早上起来预备的时候，亲近神的时候，圣灵感动他，不要穿大衣，穿那件猎装。大家晓得猎装像西装又不像西装，有很厚的那个呢子的，他就穿了那个猎装，打着领带就去了。结果聚会到一半的时候，正在传讲信息的时候，哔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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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周围都是那个公安的口哨声，结果被邻居，他们的聚会被邻居举发了，公安又通通把他们围起来，100多个人，但是大陆那个时候，这个公安很多，就通通带到警局去了。前面的当地的只是就是登记，他们也没有关，你这个非法集会参加一次。就记录下来就走，
他不是当地人，到了他以后，他把他的台胞证拿出来给他一看，那个公安马上就回头去找他的主管，主管就出来请他里面坐。原来那个时候沈阳在正在做建设，欢迎台胞回归建设。你是来自台湾呐？哇，也不关注他是不是跟他们在一起聚会的，就开始跟他谈一些有关投资方面的事情。这位弟兄也是做过生意，他当然很清楚，就跟他们很自然的交谈了这个10几20分钟。公安结果还派车把他送回去，坐了警局的车子一路回到他的住处的弟兄姐妹的家。这个见证听起来给我很深的感动。我不是当故事在听，顺服、依靠。从台湾开始，他就圣灵的感动，他就顺服。你想想看，去东北去传福音，在这个列装干什么？多麻烦！然后那天清晨要去的，有这个感动要穿，他就打领带穿上去，结果被上宾接待，不是当囚犯，都在神的恩手中。感谢主！我们要不要依靠全能者的圣手？当然要。这么多传道人弟兄姐妹的见证，有的时候我们在聚会听到那美好的见证抢云彩般的味道，出了门就忘了，回到家，哎呀，你儿子干嘛？你要怎样老自己一起来做父亲的权柄要彰显。有没有先去寻求主的面？有没有去祷告在神的面前？都忘记。感谢神，感谢神。最后，我也将我的经历跟大家分享。我在民国95年的时候，这个从军中退休下来，到了一个感谢主神带领我，接着3天以后就继续到一个老企业那里当他的顾问，那是神给的，这个工作是给的，这是第一个见证。因为在我快退伍前1年，有属于国家系统的安排，也有外面的朋友，因着我的工作的经历有一些的安排邀请，我只有祷告。再一个跟我比较那个时候，在外面有一个祭坛的一些弟兄姐妹们一起同心合意的祷告，每一次都是祷告交托在神的手上。结果在我退伍的前3天大姐夫秦弟兄我们一起在台中打高尔夫球，他们同学说毕业礼时到台中去，到台中跟台中地区的同学大家见个面，我要退休了，然后一起打几场高尔夫球的活动。因为我现在的运动就是打高尔夫球，因为篮球、羽毛球打不动了，神造人很公平的。我现在60几岁还可以打篮球的话，那是不可能的感谢主！我现在记得很清楚，接到电话，有一位华金资讯公司的董事长，我不认识，他说我是张某某。我说你是谁？张某某还是不认识他。他说那个有一位他的老板后台的总裁叫他跟我联络。我说好，那位你知道吗？我说我听过。他说你明天有空吗？我说有空。他说你能不能来一下，我们来谈一谈。感谢主因为我并没有去寻求什么，但是我有这个感动，我就跟同学们说我要赶回台北。下午正好有一个学弟的便车就回到台北。第2天我回家就祷告，第2天继续祷告，然后9点钟要进到他们那种 building 之前，我在我的车里面再做了一次祷告进去，相谈甚欢。结果那位老先生企业主他下面有很多公司，他们得到了一个有关航空防腐防锈的一个全美一个非常大的公司的一个在亚洲地区的代理权。他们公司对这方面没有人了解，正好他们知道我退休了，
航空我还算知道啊，然后我就感谢主，神就为我开了道路，我就去他那里工作，当他的顾问很轻松，他还说你要来不来都可以，但是需要你的时候你就来一下，但我不好意思，还给我准备了办公室。这个时候我还接到公家给我安排的，但是我没有感动，我还是毅然决然决定在这位老先生的事业里来工作。很奇妙的，因着他的老先生的爱心，他有一天问我说：“在台湾地区还有很多贫穷的人，需要帮助。他说你有没有管道能够知道？”感谢主啊，我没有啊，我有的管道知道社会局去查，那可绝对不会查到那真正的。我回来快跟董牧师分享，董牧师说这个合一堂有一些弟兄姐妹成立了一个社会团体，那个叫什么我忘记了，有很多弟兄姐妹去帮助那些贫困的，不是基督徒，真正贫困需要帮助，在黑暗角落里，我就联系上了，然后他们也带我去到新庄板桥的那个小巷里面，真的是感谢主，神的儿女真是有爱心。那现在在我眼里看起来是很年轻的，30岁左右，他们愿意，然后我将我长辈的情况跟这个老先生报告的时候，我说是有一个这么基督教，有一个教会下面他们成立的一个帮助贫困的一个社会团体，说我们可以经由他们来做这事。老先生很欣然愿意，可是他下面的一些老臣呢，你也晓得哈，这些大的企业就有很多老臣啊，他们不是坏意，他们是为他的组织把守，怕有什么问题，因为这个老先生帮助人都是不要发票的，出去就出去了，他怕是不是揣到我口袋里去了，有很多的拦阻。感谢神，神开道路。后来这个合一堂的这些年轻的朋友，这个社会团体，他每个月大概需要多少钱，我就跟老先生报告，他说好，他说我来支援。然后那些拦阻的老臣看总裁都答应了，他们就没有生意了。第一个季，我记得一季很顺利的，财务们把钱拨给我，我就马上就送到跟他们姊妹弟兄姊妹约在合一堂，还是老合一堂呢，把我支票送过去。可是我一直有领受到他们的一些拦阻。第二次半年以后，应该下来了没下来，我就一直祷告，我不能上去质询啊，我不能去质问，我就一直祷告，在办公室在家里也祷告。我后来日子越来越急迫，那再不到他们手中就是隔一天再不到这些弟兄姐妹的手中的话，要开天窗了。我那一天上午我就祷告，我说主啊，如果说有拦阻我拿不到这一季的这个未助款，我说我愿意，我说我愿意，钱不大了，但对也不算很小，也不是1-2万块的事情。我就这样祷告，我就是等到下午5点钟，差不多有一个通知，我就开车就走了。一边开车我还在祷告，我说主啊，我已经下班了啊，如果没有的话，我明天就自己。我还没跟你们讲，因为那时候我还没受洗啊，我要想办法去筹这笔钱啊，筹这笔钱。当默祷完没多久，我记得很清楚，在台北市政府前面那个车行地下基隆的那个电话响，财务部门的那个主管说：“顾问，那个钱现在在我们这里。”哇，感谢主，那个感恩喜乐的眼泪就流下来。神做事绝对是放心的，神开的道路
他一定会把那些人数开。神也让我经历了什么叫信靠，信靠，感谢神啊！我就我记得好像应该是出了地下道，回公司去拿，然后把它拿回去了，那都不重要。感谢神，起码让那一整年的帮助全部都完成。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们靠自己不行。我那时候感谢主，已经信主了6、7年，在很多属灵的长辈、传道人教导之下，信靠神。我可不可以上去？我可以直接去找老先生，但是我后面很多的老先生要我做的很多实战活动，可能更困难。可以去跨过他那些所谓的他那些旁边我们外面的形容叫特别助理特殊或者，我可以的，我是可以直接见老先生。感谢神，神让我经历，神让我很喜乐的把它做完，然后跟合一堂的弟兄姐妹，也没有让他们能够辛苦白跑。感谢神，我们今天在分享神的话语的时候，经由这3个，其实这3个的见证，一般听起来像是很虔诚，大家仔细去思想，仔细去思想，神就是那么奇妙。不是说那个很重的病医治了，它才是神迹，不是的。神要让我们得着真正的平安，真正的安息。当我们愿意依靠在他的圣手中的时候，他在我们生命里掌权，你大事小事，他通通祝福了，他通通祝福了。感谢神啊！前几个礼拜，一个礼拜6。我跟于文正要休息1点半，我大女儿打电话来，他把我出车祸了。我说出车祸了，要是以前没信主了，早就跳起来了，蹦起来了，很紧张，很平静。我说你人有没有事？他说没有事。然后我们2个人2个对方都没事。他说我正在打电话跟警察，先跟你讲一声。我说那就好，人没事就好，我很平安的挂下电话，我跟于文说把骑撞车了。我还躺下，我本来想继续睡觉的，可是里面有一个很奇妙圣灵的提醒我，跳起来，要去现场帮助他。我就起来，就跟你们说我要赶到现场去。可是我的心是平静的。神的儿女做见证不能乱说，因为我面对的不是各位，是神。我很平静的下来，然后一边要走出我们家楼下，就是在青年路。我一边默祷主我需要一部计程车，这么热我要赶快赶到现场。我才走出我们的家门，刚通过马路就转过来，一伸手一招，一步都没有耽误，我上了车。在这车上，我一直很安稳平静的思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现在经历了这么多的属灵长辈教导，我每天都要警醒我自己，亲近神，因为我们读神的话语，神就有同在。你读圣经，因为神说道就是神，神就是道。你不要以为说读了没用，你有心去读的话，神就充满你了。他在里面改变你，你不知道，你有一天突然发现，你得着了很多。所以还是回到一定要读经祷告。所以那时候我感受到神跟我同在的那种平安平静，还跟那个开车的驾驶说，去那个水源快速道路汀州街口怎么走，我们这样子做了美好的交换意见，然后这样走最快，就到了。感谢神，到了下来以后，我很平静，带着和气的口气问那位李先生，你好吗？你身体有没有受伤？感谢主，我都没有经过指教。当我们愿意依靠神的时候，神就会带领我们，因为神是和平之君。那位李先生都愣了一下，就说：“都是我的错，我闯祸。”感谢神双方就在很和睦，带着我可以说带着笑容的情况之下，就这样就过去了。然后像警察在话完，警察把双方都叫到一边问，然后最后把我们找在一起，要不要和解？我说和解。
警察就很高兴啊，那要和解最好啊。那警察就看那位李先生，李先生他讲的更当然要和解，因为他闯红灯。然后警察说：“那怎么处理呢？”感谢主，我没有经过司法，我说我们个人负责一半。警察一说这个车子修理谁负责？按照法规应该是闯红灯的人负责。可是我没有经过思索，感谢主，神就带领我出国，说我们个人负责一半，个人负责一半。哇，那位李先生马上头如捣蒜一般。那警察愿不愿意？愿意，他当然愿意，很愿意，很开心。然后双方都各自把自己的车子送去车厂，因为撞得不算轻，车子也不能开了，因为发动机是好的，水箱是好的，可是水箱软管裂了，喷水，我们就叫了，然后那位李先生就很客气的把他的电话、名片都给了。然后在警察的那个协议上，他签名，因为他要负责，他签名也很快的签名了。我们叫了拖车手，把我们拖到我们平常保养的福斯，那部车是福斯高尔夫，福斯的综合的那个圆山福斯厂，请他去评估价修。然后那位李先生说他赶回嘉义，他在嘉义，他嘉义竹崎，他在台北跑业务。他就说：“尤先生，你估完以后赖给我，他说我一定负责我所负责的一半。”结果到福斯厂，他比我们在现场处理车祸搞得还久，搞了1个多钟头。结果拿出来，我看那位他们几个在那边算完就拿给我一看，21万多，我看了愣了一下。我说这样子可以买部新车了啊。他说：“哇，那没办法，这个怎么样？”我就说：“我翻译的地方，我就问他，我说这个引擎盖要换吗？”我就说：“那右边灯我看没有坏，要换吗？等等啊。”没关系，我大声一点。他就跟我讲，他说我们绝对不会乱开的啊。然后那个修理费就4、5万，4万块左右，然后材料费一大堆，加起来21万多。我就叫我的女儿宝琪把它用照下来传给李先生。我里面有很多的疑问，但是这个他出来了，他是一个大厂，必须要把它传给他。那李先生看到，我相信他当时说：“尤先生，我看一看，我再跟你联络。”因为他看到那个数目有点吓到，我就跟宝琪回家了，我就跟那边车长说，要等另外一位先生他审查完了要做，我再告诉你；不做的话，另外再说。我就回家，多安稳平静，很平静。回家当天晚上，我们家族还有聚会，我的表哥从美国来，通通没有任何的不高兴，没有盖。感谢主，我就又再次的领受在主里有真正的平安，而且我还会为那位李先生着想。结果第2天他就打电话来，他说我礼拜1赶上到车厂，我们再一起去看，可以吗？我说可以，我们就约了礼拜1一大早。好，结果时间就挑到礼拜1，礼拜天因为我们很欢喜快乐的去参加主日，参加正道班。然后礼拜1早上我就跟他会合，一会我一看，他姐姐弟弟都来了，都很客气很高兴。为什么？感谢主，神的恩典，神是和平之主，我们和睦相处，我们没有狮子大开口，没有板着脸跟人家写。那姐姐一直谢谢我说不用，我说只要大家开车小心，人不要受伤就好。然后结果他又提出来一个他本来坎坷不安的要求，他尤先生，我们可不可以把车子拖到另外一个车厂去评估？我说可以，没有问题。我说可以，没有问题。他马上他们叫了一个拖车，就拖到新庄一个很大的市政车厂。当拖车，我不知道他们车子一起过去，我看到这个车厂的时候，我心里面感谢主，那个车厂规模非常的大，还是可以代客验车的车厂。就晓得这车厂有多大，一个代客验车的车厂。
不是，不是，是可能哪里不看？不是这个麦克风的，不要用，免得它忽然大声，忽然小声。我的声音够大吗？够。好，我们继续下去啊。那结果我说可以，他们又很高兴。然后到了车厂，那边车厂的技师跟厂长在评估的时候，我们跟他的家人就交换了。首先我要说我是基督徒，让他们知道我是基督徒。后来我们有30-40分钟很愉快的交流。结果那边车厂评估完了50800，然后零件还是福斯的哦，不是原厂的零件，他们有自己进口的厂，不是。那位李先生跟他的姐姐看到非常的开心，啊，他马上就签名。然后，但是厂长说，因为在拆的过程之中，如果说还有发现的话，我要追加。那李先生说没问题哈，大的都已经评估完了，双方就他签名了，我就签名了，然后我就过去看一下车子。这个时候心里面想，我们那部车子有2-3年没有处理，9年快进入第10年，车子经家人的开左右车左右边总共有10几处的伤，然后我就跟他说。我就跟那个厂长，我说顺便这种自己负责的部分，钣金喷漆一下可不可以？他跟技师过去一看，尤先生，他这些地方弄完大概2-3千块，可是你车子就变花车了，因为太多地方了，你必须要一起来，就整个全车钣金喷漆。我一想，我懂这个知识啊，我说那当然，因为我说那全车钣金喷漆多少钱？18000，我一听，外面很多半车钣金喷漆就快2万块，18000，我就心里说好，因为我们家经济部长是一问姊妹，我说我等一下告诉你，要不要做的话我就打电话给你，然后我就叫了一部计程车回家，因为折腾很少，赶中，我在计程上就打电话跟一文报告，就说当然要做当然要做那我感谢主，我就再次的打电话给那个厂长说就做，感谢主。我这个车本来计划在这1年之内10年要做全车的修理、钣金喷漆，因为他再不做，人家有那个后面的样不能见。如果原厂做的话，可能现在这个修理全新还要贵。感谢神。这个车子上个礼拜1已经拿回来，当我第一眼看到它的时候，吓一跳，像一部全新的车子感谢主，神多么的奇妙，多么的奇妙第一个，神在这个让我经历的在这处理的过程中，他同在的所带来的平安喜乐。第二个，神让我们愿意依靠他的时候，他让我们自然就行出来什么叫依靠神。我们自然就跟人和睦相处，让对方也经历了神我们在人面前站立得住，而在教会里和睦，在外面就不和睦。那我们怎么传福音呢？我从头到尾有好几个人知道，都说要双方出一半。感谢主，神。各位弟兄姐妹，这是多么生活化的见证！让我在这几天，让我们家人们，包含女儿，她也没有听到家人的任何一句的责备，都是关心然后因为也没有感觉到那么样的恐慌害怕，然后最后要这么合理的价钱，我们有一部新车来感谢神。所以各位弟兄姐妹，放下来到神的面前，自己哀伤，求主帮助。如果我们软弱，求主帮助，求主帮助我们改变我们的生命。不要再靠自己了，你的能力，圣经告诉我们，神的愚拙比我们的智慧还有智慧。
谢神，今天用神依靠在神的全能的圣手中的这样的信息，让我们大家都能够更进入，能够走在依靠神的道路上，有真正喜乐的生命，让圣灵来充满。感谢主，来祷告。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在我们读你的话语、分享神的信息的时候，主圣灵就将那真正的平安、真正的安息、真正的喜乐赏赐在我们弟兄姐妹的生命中。主帮助我们，你的真光照耀我们生命的深处，让我们看见我们自己的知意、骄傲、自己的污秽，愿意来到神的面前，全然的悔改，将旧有的生命气息、全然的弃绝。愿全然的敞开，让我们重生的生命接受救主耶稣基督在我们里面做主做王，引领我们走义路。现在活着不再是我们，乃是主耶稣基督在我们里面活着。主耶稣，感谢赞美你，荣耀归给你。祷告祈求是奉靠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